就是这一溜溜狗狗。就是这一道道坎坎，就是这一溜溜狗狗，就是这一道道坎坎，就是这一片片黄土，就是这一座子土山，就是这一星星绿，就是这一滴滴泉，就是这一眼眼风沙，就是这一声声嘶喊，哦，这一声声嘶喊，穿透我的心，扯着我的肝，系着我的忧虑，装着我的胆，拴着我的心，扯着我的肝，系着我的忧虑，装着我的胆，装着我的胆。就盼有一层层绿，就盼有一汪汪泉，看不到蔓延的风沙，听不到这震天的呼喊，在农村，农民们难得去医院看病，秀莲家的孙家这还是头回，他被少安扯拽着来到石刻街医院。人这么多，等看上了也快晌午了，那就得看呢，别闹，大老远来的啊。我是说你去你的县城，我自己看完就回去，贷款是大事儿，要是找不着周县长那就坏了。另外咱砖厂又起来了，无论遇到啥你千万不要灰心啊。好吧，就这么办，你一定嘱咐医生好好检查检查，要透视的话就透视，花不了多少钱。成，你快走吧。赵大夫，给，请您到第二病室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快点。大夫，我挂号。啥科？我咳嗽。有证吗？
我头一次来啊，那交三毛。快点吧，快点，真是。哎呀，三毛钱啊。哎呀，快点吧。去哪儿啊？内科往西啊，往西呀。啊，哎，下一个。看中医。人怎么那么多呀？麻烦您，周县长。喂，季先生，县农行啊，我是县政府周文龙啊。喂，是县农行老郑吗？现在有这么个事儿啊，咱们县的双水村孙少安呢，他的个体砖厂开办了2年多了，目前遇到点困难，需要一些贷款，我认为他是咱们县较早的一个个体企业，应该支持啊。需要多少？3000块。喂，3000块，好，好，我马上让他去办理。知道农行在哪儿吗？知道。快着吧，同志，您这贺秀莲等这么久，有没有叫贺秀莲的？哎，快点过来。有有，你的药快点。我就是贺秀莲啊，你就是给你，这是你的中药，拿好了，快走吧。这怎么？这要咋吃法啊？哎呀，药方上写的有呢，快快走吧。下一个，王桂花啊，快过来。哦，快点快点。是秀莲啊？哦，田大叔，您这是？田大忠，哎，咋了？你的，真要这些日子老咳的不行。药方上都有，怎么老问呢？哎呀，快走吧。你看不识字，这也不行。怎么回事啊？这什么态度？刘玉玲。刘玉玲有没有？秀莲啊，咋样？成了，成了啊！给，病看了，看了，取了药，给了三副药，让先吃着，看看再说呢。哦。透视了，透视的人不在，说先吃着，药不好再透也不碍事儿。给的是好药，碰上田大叔了，他说跟他吃的药可像，他常吃这药。怎么和福堂叔的药方子一样？干嘛大惊小怪的？没事儿。孙少安小两口看着眼前出的一摇摇高标号新砖，高兴的都傻了。咋样？没事。人或许有时经不住失败，但成功难道也经不住吗？秀莲虽然咳起来止不住，但这咳中都带着笑意。不久他们就还上了所有的借款，孙少安重新成了全村乃至全乡的议论中心。你看，我说你几个歇班都不休，原来一直攒着等着探家用啊。啊，2年了，我一直没回去过。嗯，那我能不批吗？啊。那好，我就准你半个月假，给你亲娘老子买点礼。嗯，那好，我去了。哎，不要忘记相约的日子啊。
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，啊，少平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说过我还要来的。记我们相约的日子。现在离我们相约的日子还有一个多月。两年前的那天，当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看了一下手表，时间是下午1:45。我们这次从黄原会面后，我随你去咱们双水村，不过我不再以田福堂侄女的身份，而是孙少平的未婚妻。啊，少平回来了啊！你快歇歇，看你都要上路了，还去背煤？没事儿。明明，快给叔叔端水来。哎，叔叔，洗手。哦，明明，明明啊，等叔叔回来，你就该开学了，可不敢总跟小黑子玩啊。小黑子，啊，暑假作业可不能忘做呀！啊，我早都写完了，暑假还有十几天呢。你这也不对，这叫冒进。少平，见了小霞，替我问声好。哎，啊，天不好，把伞带上。哎。师傅啊，这雨可真大呀！哎，是啊，在这儿，哎，这包篮漏水，石头石头。你这是干啥去啊？啊，探家呀。哦，没买点东西给父母？带着个网兜，准备到桐城再买点东西。啊。哎，师傅，那车是几点钟开啊？哦，还有个10来分钟吧。哦，啊，啊，啊。记者田小霞，定序。
哎，别走别走，我俩十，我要你先来酒，来好，你先来酒，哦，对了，来孙少平，孙少平，有你封电报，你刚走就来了。对，这电报说明小霞还活着，她也许已经在什么地方上了岸。对，是她让她父亲给我来的电报。她也许受了伤，她一定躺在医院的病床上，她在等着我。啊，谢谢你。少平，小霞的日记中知道了你，所以就给你发了一封电报。小霞是个好孩子，我们都无法相信他那样充满活力的生命却在这个世界上消失了。他用自己的死换取了另一个年幼的生命，我们都应该为他骄傲，也应该感到欣慰。不过，孩子，我自己更为感到欣慰的是，在他活着的时候，你曾给过他爱情的满足。少平，少平，我是从他的日记里知道了这一点。是的，没有什么能比这更能安慰我的痛苦了。孩子，
作为小霞的父亲，我深深的感激你。他留给我们的主要纪念就是十几本日记，这三本记述的都是你们之间感情的，就由你替他好好保存吧。嗯，读着他的日记会感到他和我们生活在一起。酷暑已至，常去旁边的冶金学院游泳，晒得快成了黑炭头，时时想念我那掏炭的男人。这想念像甘甜的美酒一样令人沉醉。爱情对我来说虽是初见端倪，但已使我一洗沉泥，飘飘欲仙了。我放纵我的天性，相信爱情能给予人创造的力量。我为我的掏炭丈夫而骄傲。是的，真正的爱情不应该是利己的，而应该是利他的，是心甘情愿的与爱人一起奋斗并不断更新的过程，是融合在一起，完全融合在一起的共同斗争。你有没有决心为他而付出自己最大的牺牲？这是衡量是不是真正爱情的标准，否则就是被自己的感情所欺骗。是那样久远，相聚又那样短暂，爱是那样，是那样甜蜜，离别又是那样心酸。爱是那样久远，相聚又那样短暂，爱是那样，是那样甜蜜，离别又是那样心酸。
少平，千万当心，下了班到嫂子家吃饭。嗯，奶奶，哎，到了，哎，您看，哦，到了，这就是。奶奶，您看咋样？好着呢，好着呢，是十口的呀。嗯，是十口的。哦，赶上光亮他爸的窑嘞，比他爸爸的强多少倍呢？玉侯叔，啥事儿一天三趟来呀，啊？您这窑啊，保证误不了工期，头中秋节一定能够住上嘞啊！是吗？哎，看见我们家少安了吗？哦，他呀在嘞。啊，哦，你咋把你奶背到这儿来了？我奶奶非得急着要看窑嘛。是不是奶奶？好啊，咱家是不是太铺费了？娃们要这样，随他们整去吧。哎，少安，嗯，快把奶奶背回去吧。哎，秀莲身体总不见好。你这又要承包乡里的砖瓦厂，我这窑已经建成这样了，你不用顾着了，啊？那不行，要是那样，那就和许多电影里的情节差不多了。一个老官僚的儿子，动用父亲单位里的小车来回接送女朋友。哎，那电影里还会有这样的情节？那位有革命觉悟的女朋友带头抵制不正之风，坚决不坐老官僚的小汽车。那么好，就算这样，但是我可告诉你啊，我并不是什么革命觉悟。好好好好好，我现在就去打电话给家里啊，我们不坐车，连公共汽车也不坐，走着去。这样我们回到家里还可以多吃一点饭，省得让我妈白做那么多。来，走吧。弟，爸爸的新窑终于建起来了，保你满意，你就放心吧。二哥，后来我去了吴仲平家，是在他家的报纸上看到这个消息的。二哥，我不想安慰你，我知道你是个坚强的人。在这儿呢，让我好找。啊，来，妈妈叫你去吃饭，一定都等急了。啊，吃饭啊？嗯。啊，好。走吧，叔叔。咱们走。来，
走。喂。妈妈。少平来了。明明。找叔叔怎么用那么长时间？半道上又贪玩了吧？叔叔跑到山坡上去了，我找了好半天才找到。快洗洗手吃饭吧，饭我刚热了热。嫂子，嫂子，你别这样，我还没哭呢。是，不该哭，咱这都咋了？你师父刚走一年，小夏他又……那姑娘多好，你带到我家来的时候，我和你师父都看傻了，我们为你高兴，你是个好青年，你师父常夸你。小夏是省里的干部记者，你们相配。嫂子你别说了。好，不说了不说了。秘密好好吃啊。来吃啊。不，嫂子，我不喝，我不喝了。再喝点吧。你师父在时，喝酒总是用碗。他常说，井下潮湿，喝点酒去去寒。喝吧，啊。叔叔，你就是不来，我妈妈每顿饭也把酒杯给你摆着呢。明明。妈妈，你明天请好假了吗？好孩子，妈没请下假来，不能陪你去了啊、哦。人家都有爸爸妈妈去寒假了，咋了？就我没有。明明，别哭了，好孩子，听话，别哭了啊、哦。啥事儿啊？小学里明天举行运动会，明明参加什么50米跑，非让我去给喊加油。明天啥时候？明天下午2点。叔叔明天下午不上班，明天去给你喊加油。明明看你的啊。6、7、8、9、10。
最后一个项目，二年级50米赛跑就要开始了，运动员请到场地做好准备。哎，这不是孙少平吗？你咋来了？啊，我是为王师傅的孩子来的，我来看看。哦，预备！哎，别朝两边看啊，快跑！明明当上了这项运动的冠军，孙少平兴奋地冲上去，为明明这小小的成绩而祝贺了。